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部老电影的开箱视频。看到这个封面，可能大家已经知道了，这部电影就是《虎口脱险》。这个版本是2016年法国的 4K 修复版，很费劲搞到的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看这个套盒都有什么。正面是封面，也就是海报。底部是光盘的配置信息，三张盘的格式，一些不重要的数据。顶部是这部电影的名字，直译叫《大逃亡》。反面是宣传，上面一些字儿，底下一些字儿，底下是三张光盘的内容和那个宣传手册的内容。好，现在我们打开这个套盒，上面这个就是宣传手册。好，我们先把它放在一边吧，我们先看下面吧。下面就是盘，这一个三折的盘盒。好，我们仔细看看，正面是海报。侧面是名字，便于收藏寻找。底部写着 4K，说明这是 4K 修复版。反面是两个名场面，看过的可能大家就都知道了。打开看见了三个主人公，左边的第一张盘是正片，不过它写着这个是 DVD 格式。好，再打开。中间这个同样是正片，但写着是蓝光格式。最后一张盘写的什么不知道，但是猜也猜出来，这个是 DVD 格式的花絮盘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套盒全部展开，反着看看。看过的人可能看到这几张照片就比较有共鸣了。好，我们把盘放在一边，把这个手册打开。正面就是土耳其浴室，反面的上半部分是演员表，下半部分黄色的是职员表。好，我们打开它，全彩铜板纸，看着很炫，其实不值钱。好，这两页是这部电影的主人公，Tiff Two，也就是《鸳鸯茶》这首歌，底下写着一个3000，说明这首歌的使用版权是花了3000美元。这两页是这部电影的时间线，包括这个地图也有先后顺序。好，我们再往后翻看，都是当年这部电影在报纸上的宣传资料，一些剪影。啊，这张照片是几个主人公的合影，这个不是电影里出现的。好，我们再往后翻翻，反正我看不懂，都是法语，都是法国人。啊，这个老头就是导演，看着都比主人公帅。好，我们再翻看，好，这两个数字，上面这个数字是在法国挣多少钱，下面。上面是在巴黎挣多少钱？下面这个是在法国挣多少钱？1966年的电影能挣这么多钱，真不容易。啊，这两页是关于这部电影的一些小谜题，然后答案在这个位置反过来看，不过都是法语的，我实在看不懂。底下是这个盘的发行公司，是全世界非常有名的一公司，大伙查查吧，叫什么？我不知道怎么念。好，这期开箱视频也就到这儿了，咱们把它收回去，然后把盖子盖上。30年还愿了，这部电影非常好，喜欢的大家可以收来。再见。